光秀搭配古迹，为今年的采购大会揭开序幕。外贸协会主办的全球供应链采购大会迈向第十届，今年更结合新南向伙伴国家行销大会，受邀来台的53国超过200位买家中，新南向国家就占了33%，显示出政府积极南向发展，逐渐有了实质成果。当然，这个也反映在说，去年我们跟新南向国家的贸易额增加了将近20%，所以在新南向政策的引导之下呢，我们跟新南向国家的经贸关系确实是逐渐的在增温当中。那自然这也反映在今年的采购大会上面。今年采购大会主题除了精密机械和绿能环保外，台湾的智能物联网 AIoT 产业近年来更在国际上受到青睐。I think a lot of these companies, well, we're yet to break into a lot of these companies. Well, the advantage is that maybe right now there's more potential for them to grow, so there's more potential for business for us. 看中台湾的潜在实力，除了台北厂外，今年底更加码在高雄举办，预估将有1-2成的成长绩效，商机渴望突破新高，让台湾产业在全球供应链中更有分量。华语新闻严俊强、王长卢台北报道。